是爱以另一种方式传递了吧？刷到一篇帖子，小猫走丢10天找回来了，但是我感觉找错了，这个不是我的，我的猫可能已冻死在某个冬夜。评论区是要杀了我吗？也许这时候也有一个妈妈抱着它嘀咕：宝宝，我瞅你这花色不太对啊，又长胖了。也许你的猫对这只猫说：你替我去吧。哥会不会被发现啊？我妈人很好的，发现了也会好好对你的。这是我的 ID 卡，拿着它才能回到人类基地。也许你的猫告诉过它，来找你是唯一活下去的机会。它让我来找你，叫你妈妈，让你开心，别嫌弃我。最后网友收养了这只小猫，也在继续寻找自己的小猫，希望它能早日找到自己的猫。